4节，这第2节。接他，接上去，不收。哦呦！我操哇！傻小，没事，应该没关系。哎呦！哦，对，有罚球哎。这才是新生杯。我操！华哥，这不是我们练的吧？我们。哎呦！这一位小弟也手啊！看我们昨天没进就做俯卧挺身。注意哦！你们怎么听到比赛就知道发生什么事情？我也是看他比，我也是看裁判比。我操！哇！不会。是学姐。哎，多几个人接球。你要回了。小心右后方。他们那些学生在膨胀，都不会走。不可以去看他拉队。他得的分比你还多。干这因为接球啊！接了，他那个手你没屁用啊！干应该得，基本都他得了，其他的都他，基本上。呜呼！以后要拍他上去罚球，拿起来气弹，专心打气篮就好。大家我说过大哥的。抓！回了。他投球动作很漂亮。他倒了。很入。2次吧。那你不是说要给老师尊重？啊？他怎么最后去翘课？我完全没有听到闹钟。哇，没买了，打一下。看一下，抓7号。老主导，关那个8人，对。啊靠！哎，自控！哎呦！操！哎，建华，刚正老大，刚正老大怎么会过去？你有找他了吗？还没。靠！我要读完3篇，我再把文章一次丢给他，他会读完1篇而已。传好。有点，哦呦！好球！我操！啊，没事，还又是我们的。他王主任要骂人的，